Hello， 各位全国的观众朋友，大家下午好。今天是3月26号，礼拜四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股民当家，我是李欧。台北股市今天又再度上涨90点，开始慢慢的，投资朋友相信说这个盘正在准备走一个反弹波，而且是持续进行的 ING 当中。那相对照上个礼拜那种恐慌气氛，开始慢慢的已经恐慌气氛消退了，而且我们看到美国股市这个地方也开始逐渐缓步的往上做一个走高。那现阶段重点要放在哪里？重点是该买什么样子的股票，这才是投资朋友想知道的嘛。但是我们先前跟大家报告的这些事情，其实都陆陆续续在发生当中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是一步一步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这子母画面。好，当然接下来要买什么股票，其实重点是放在产业嘛，你一定要先选到对的产业，产业的趋势向上的，这样子你会比大盘来得更强。哪些产业趋势向上？其实昨天我们有跟大家分享过，今天早报也分享过了，就是什么？就是这个5G 相关伺服器会用到的这些相关供应链，它的产业趋势就向上。为什么你要选这样的产业？因为这样的产业，它的这个上升的这个幅度跟这个路啊，会走得比较远一点点。如果你选择的只是强反弹、强短，它顶多碰到月线，它可能就打下来。而且有些股票，它甚至于连弹都不弹，甚至只有一根。那有些是都不弹。那你如果说是以一个中长线的角度来看，你一定要选择是从现在开始到今年的第二季、第三季，甚至于第四季，它会直接受惠的。这个路会走得比较长，搭配这家公司它的财务业务基本面是好的，那当然会比较有机会。好，那当然我们看到现在全球其实还是非常恐慌啦，多空还是很分歧。那我看到很多这个讨论区啊，很多群组其实还是对这个盘面上感到非常的悲观。当然我们看到全世界政府各国央行都在做一件事情，叫什么 QE 嘛。什么叫 QE？ 就是印钞票，而且是无限制的印钞票哦。他现在连印钞机都不拿出来，直接存折上面打数字，就直接说我要买就买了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钱很多，非常非常的多。重点是这些钱，好，哪些国家在撒钱？比如说，你看这个美国联准会一个月降息150 BP， 就是降 1.5%， 直接降到零，而且加上 QE， 而且也刺激这个新的方案，2兆美元去撒钱救经济，为了要让这个经济转起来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经济如果不救的话，今年美国总统川普他要选举怎么选得下去呢？除了美国以外啊，美国是领头羊，他一定要救嘛，他不能倒嘛。那再来呢，包括像今天南韩政府他也宣布什么，他说未来三个月内，未来三个月哦，4月、5月、6月三个月一样是无限制的提供资金给这个市场，目的就是希望能够提供这个流动性嘛，要稳定住整个金融市场。那南韩其实南韩新冠肺炎这个疫情发展已经开始，确诊人数开始逐渐的下滑，疫情也开始慢慢受到控制。那他为什么还是要使出这个政策？就是因应未来这个各国可能发生的形势比较动荡嘛，所以他直接，你看为什么他是做到六月份，也就是说他预期啊，可能4月份、5月份、6月份开始疫情，各国疫情都会慢慢的趋缓，所以他就一次先无限量印钞，印到六月份。所以你看南韩也这么做了。好，那包含欧洲。欧洲这个就厉害了，帮我把这个画面放大。欧洲这个今天早上传出来的讯息，他说这个传欧洲央行啊，他会这个必要时启动这个购债工具，这个计划叫什么？叫做 OMT 计划，叫直接货币交易计划。这个计划从来没有实施过，可是在2012年欧债危机，当时欧洲五国这个状况非常严重嘛，一度欧洲五国即将可能会使这个欧元瓦解，各位投资者可能还有印象，就是说欧元可能会变成这正式变废纸一样啊。所以当时为了要拯救崩解的这个欧元体系啊，他发明这个 OMT 计划，那他给的就是一种无限购债、无限制购买成员国国债的一个能力哦。而且这是欧洲央行所做出来，当时没有使用，可是你看到最下面这里，德国当时他是反对的，可是鉴于目前这种新冠肺炎造成的影响，其实欧央的官员们他认为说德国央行他已经不会再表示强烈的反对，所以这是无限之战啊。来，帮我给我这个字幕画面，什么叫无限之战？各国都使出无限量的货币，全力的就是要拼经济。钱这么多的情况之下，其实本来全球的这个利率本来就不高了，但是现在又使出无限之战，哇，
不得了了，不得了。所以钱很多，一定会找到出口嘛。你不可能一直买黄金，黄金没有利息，你不可能一直买美国政府公债。美国政府公债，你借钱给美国政府十年，利率1%，你觉得呢？台北股市的这些好公司，平均的这个殖利率都有4%、5%以上。当然啊，台北股市是很有吸引力的，所以我想，投资朋友你要好好的这个仔细的在我们台北股市挖宝啊。那我们上礼拜跟大家讲说，这个新冠肺炎，其实在最恐慌的时候，我们跟大家讲什么，其实投资朋友都听不进去的，都觉得说这个不可能啊，都觉得好像世界末日一样，甚至于有人形容这次的新冠肺炎是打这个第三次世界大战一样，会死很多人。可是实际上呢，你看 VIX 恐慌指数当时来到 82.69。那金融海啸最高是 89.53， 当然后来有超过，但是很快的，它现在已经来到60几、60出头，一下子从82、89、90这样一路往下掉，掉到剩60几，很明显的。当然现在从目前来看，它也算是因为跌超过20%嘛，其实它只是一个反弹，暂时你就先看反弹嘛，因为目前的 VIX 还60几嘛。我们先前跟大家报告过 ，VIX 要多少以下才是一个真正属于一个多头。就是你要在20以下，最好是在15以下啦。那15到20中波动，20以上叫高波动。所以现在还是属于高波动的一个状态。你说这个地方还会不会大涨大跌？还是有可能，还是有可能。但至少这个短线看起来，这个行情是已经慢慢的趋稳，而且四月份相当重要了。好，因为全球为了救经济嘛，已经无所不用其极的去想要这个让经济振兴起来嘛。那这个也是我们跟大家分享过，我说新冠肺炎一定会被治愈，一定哦，我讲的是一定会被治愈。我说市场恐慌的是因为病毒扩散，而不是恐慌这个病毒没药医，因为它是病毒，既然它是病毒，它不是那种绝症啊，它是一定可以被治愈的。而且确实中国也很多病例都治愈了嘛，所以中国你看湖北陆陆续续都解封了嘛。所以我觉得投资朋友在接下来四月份，我觉得四月是一个关键啊。四月份这个美国的市场陆陆续续，你也看到这个，因为你看美国这个昨天川普总统他不是讲了吗？他说4月12号复活节，希望就能够让美国的工人能够复工。但四月十二号他讲这个，我是觉得有点夸张了，因为美国的疫情正在发展当中。你如果讲说是南韩啊，讲说是日本，那我倒觉得还是有可能啊。当然现阶段这个，他是希望这么做，因为你从他的这个讲话就知道说，真的他也蛮急，因为他也不希望整个经济受到影响，会导致影响他的总统大选。但是其实这个药真的是有这个病啊，是有药医的，因为你看哦，这个是今天，你看这个时间这个日期，帮我放大，3月26号下午3:43，好，给我这个字幕画面，你看哦，台湾的医界共识，他说什么？用奎宁治疗武汉肺炎。他是直接写治武肺了，因为当我们大家现在都讲新冠肺炎嘛，国产有药，台湾有药，超过20个国家想跟台湾下订。所以你们发现台北股市这个蛮多的这个原料药的公司，什么强生啊，有没有这些公司，什么像旭富啦、啊、先前我们跟大家有分享过嘛，有6家公司嘛，有在做奎宁，有能力做奎宁的这6家公司，其实表现都相当的强劲啊。那你还在怀疑说我们先前跟大家报告过的，我说它这个只是病毒在扩散嘛，它是病毒，它不是绝症嘛。好，那确实目前就是这样子啊，开始慢慢的已经有人认同了嘛。再来你看这个苹果日报，它这一则报道下面的这个内文，来帮我放大让大家看清楚一点。你看哦，它上面写的是青氯奎宁有没有可产生疗效，正式纳入治疗指引，正式哦，按27台湾，因为其实很多国家要跟台湾共同来测试这个瑞德西韦嘛，但是因为台湾瑞德西韦的应该说重症的病例啦比较少，所以瑞德西韦的测试啊，因为这个可实验的这个范围太小了，而且病患的家属他也不太想要使用这个瑞德西韦，因为大家都知道嘛，这个美国那边在使用瑞德西韦，它的这个疗效可能说是一半一半啊，更何况它的副作用也蛮严重的。但是台湾呢，这个轻症的病例还有使用过这个青氯奎嘛，就是或者说你可以叫它奎宁也是一样啊。他说确实有帮助的。这个是这个指挥中心的专家召集人小组啊，召集人张尚存他所说的嘛。那但是这个药其实可能还是有副作用啊。他说这个青氯奎宁啊，还是会有视力模糊或者是心律不整的这个副作用啊。那当然他说切忌自行服用，但我觉得是相当重要，你不要自己去买来使用，因为这个是老药，它不是新药。来给我字幕画面，当然最好的情况之下，还是大家要保护好自己啊，就是不要中标。因为一旦中标的话，你去使用这个药，各种药，因为每个人
的这个适应性不同嘛，难免还是会有一些副作用，所以大家还是要好好保护自己的身体。但是我要表达的是说，其实这个地方确实，你看台湾已经有这个药物，而且是我们自己有办法去做一个生产的，已经开始，而且是经过证实了有所帮助，有所帮助，而且已经被纳入这个治疗的指引当中了。好，那再来呢，这也是我们现在跟大家分享过嘛，所以我一开始我就跟大家讲过新药疫苗，三月初我有跟大家讲这个新药疫苗加降息嘛，其实慢慢的陆陆续续都会实现，而且三管齐下，我讲的是三管齐下，三个药一起来嘛，当然疫苗后面会比较晚，疫苗其实也研发成功了，而且美国已经打了第一针了嘛，三月十六嘛，四月十六会打第二针嘛。好，那但是你要产生效果，你要确定，因为疫苗是给健康的人打的，它不是为了治疗，你要看出它的效果要长达一年的时间嘛。那新药是现在你就是立刻要解救这个得病的人嘛。那降息，我们先前讲了金融三件，不止降息嘛，甚至于减税，这个刺激振兴经济方案嘛，其实陆陆续续无限量的这个 QE 开直升机撒钱，其实都被验证了嘛。那接下来呢，其实我想行情呢会逐渐的缓步的开始往上做一个攻击。好，那你看这个疫情走势图，我们刚刚提过嘛，中国、南韩、日本有没有，你看那个确诊，新增确诊那个人数有没有走势越来越平滑，有没有，看起来确实是这样子嘛，所以中国它才解封嘛。你说中国你不相信，可是你看南韩，南韩也是这样子的，平平的啊，甚至于中国它现在有能力去帮助意大利，可以去帮助法国，南韩它帮助美国。好，那所以我想这个地方陆陆续续啊，我想市场的情绪啊，它会还我们公道。那再来呢，我们在三月三号，三月三号现在三月底了，三月三号我就跟大家报告过说，这个新冠肺炎产生的影响会让整个中国经济变差，第一季特别惨淡，全世界都一样啊，特别惨淡。所以你看今天晚上美国要发布这个上周初领失业救济金人数啊，铁定很多了啊，有人已经预估到这个300万以上了，那我自己的预估是超过100，至少超过100以上嘛。很多投资朋友可能又开始担心了，但是市场已经预先反应嘛，先反应了。可是你看哦，中国它这一次看起来是情况蛮严重的。可是你要想哦，今年是5G 元年嘛，而且是正式商用运转的一年，那你要怎么做才能够弥补掉这个第一季损失的这个经济？很明显的，你就是透过5G 嘛，加强这个5G 的基础建设。3月3号就跟大家报告了，你自己看一下，3月24号，中国工信部，就是中国的最高的做这个资讯通讯的这个部门，他说什么？工信部嘛，跟这个信息化部门，他说什么？他说这个贯彻习总书记的命令嘛，就国家领导人习总书记的命令嘛，全力拼经济，他就是要拼5G 嘛。那18项措施，国家队出招嘛。那台湾也是一样啊，台湾今年第三季要开台，你看之前这个台湾的这个几大电信业者嘛，前几大、前三大、前四大、前五大，花大量的这个标金去买那个5G 的频段，第三季要开台，政府都已经发现了，因为新冠肺炎的影响，导致于说基地台采购可能会有一些问题 ，NCC 他说要专案协助业者，那代表什么意思？台湾也很重视这一块啊。好，那再来这个5G， 最近我说这个产业是特别好，而且这个我们不是现在才看好，其实我们从这个去年年底啊，包含上今年的年初，一直不断跟大家分享这个博智。为什么我要讲博智？最主要就是因为超微啊，跟 Intel 的订单有没有？还有它这个伺服器新的这个平台，导致于它的这个股价呈现一个很明显的成长。我们早就已经预料到今年的伺服器，今年的资料中心一直不断的盖。资料中心盖起来之后，你伺服器的需求会大量提升，因为资料中心里面最多的主要设备就是伺服器嘛。那这一次你看到欧美的防疫在家工作、在家上课，当然也会推升伺服器的需求，云端伺服器等等的急单又会开始这个如雪片般飞来嘛。在这种情况，散热 5G 需要散热，伺服器也要散热 ，5G 要功率放大器 ，5G 手机也要功率放大器，这个伺服器当然是不用说了嘛。好，所以这样子的公司呢，我想就是产业趋势往上，大家就是往这个方向去找就对了嘛。好，那你看我们的博士，博士，我说波段多单有没有？我们是一路这样报上来，从第一段这个底部上来67%。好，那第二段上去，其实第二段当时大盘已经在跌了啦，可是我们还是进场做一个强短，有一个稍稍做一个短卖，其实两天三天我们赚16%跑掉嘛，但是我们波段多单一直都还在。好，那为什么我一直都没有把这支股票全部卖光？我们家族成员，全国所有家族成员都有这支股票。为什么我在底部买的？你看我买的底部买相当的低嘛，88块到100块这个之间这个范围嘛。尤其是最恐慌，当时是在1月31号，
最恐慌，新春开红盘第二天，第一天它打到跌停板，非常恐慌的时候，为什么我敢买在那个时间点？为什么我请所有家族成员都要买那只股票？我们买的低，这一波大盘回下来，其实它也没有跌破我们的成本嘛。那我们高档有卖嘛，而且也来回做了价差啦。那你看投信跟外资，虽然中间它有小卖一点点，可是后面它又回补回来，它的筹码啦，它的筹码是非常非常安定的，而且也是投信排名在前几名的一个重仓股。好，那当然像这样的公司呢，持续锁定，因为大家特别留意它的三月份营收快公布了，反正四月份就出来嘛，预计还是相当不错，因为这个订单啊，可能到这个四月份都还会蛮不错的，因为新冠肺炎的影响嘛。那再来，你看今天直接攻到涨停板，直接攻到涨停板，所以好的股票、好的公司，市场自然的力量就会把它往上拱，就会把它往上拱。好，那包含这个我们讲很多次，再跟大家讲一次，来帮我放大，你看哦，三绿三升，我要表达的意思是，好公司就算这个大盘翻股债的时候被人家杀得东倒西歪的。好，但重点其实终究它还是会反映基本面，所以我们一直不断强调，股民当家、股民团队做的就是一个价值投资嘛。即使有些股票被错杀，还是会回来。你看一下2019第一季、第二季、第三季，它的三率三升，毛利率、营业毛利率、营业利益率、税后净利率，是不是都很明显的呈现一个大幅度的成长？好，那当然，我们再看给我这字幕画面，重点聚焦产业，包括这些啦。比如说博智啦、优群啦，啊，帮我放大好了。像这个信华啦，然后翔硕啦，因为普瑞，没有像这些公司都是一个比较偏向高价的股票嘛。嘉泽也是一样啊。好，我骂宏杰科这个是 PA， 包括像这个泰硕啊，是做散热的，其实也是蛮强劲的。来，给我的字幕画面。好，那包含像优群的部分，其实我觉得优群也蛮看好它。最近这个大盘跌这么多，跌这么凶，哎，我们买在这个相对低档嘛，买相对低档，而且我们趁它跌的时候继续加码买进。叫我们新投资朋友进场做一个买进。好，为什么我要买这张股票？其实它也是跨足伺服器，它本来做连接器，跨足这个伺服器，而且法人这个投信，其实在这一波，而且是接下来过去的两个礼拜、三个礼拜，其实大户的这个筹码是持续不断的往上攀升。重点是它还在这个月线附近嘛，这边拉回震荡整理，它并没有像其他很多股票是直接跌破整个平台整理区，代表说它还是相对有撑的，相对有撑。好，那你自己看一下它的财报，我们把这个画面放大，一样啊，很可怕、欸。你看一下这个第三季有没有？它去年的第二季跟第三季，它的营业毛利率40%、45%、40%、45%是连续两季哦，都创下单季的历史高。你看哦，第一季是37，第二季40，第三季45，营业的利益率从16跳到20，跳到26，税后的净利率从13跳到18，跳到24，哇，这个比博士还更惊人，它跳的这个幅度又更大了。好，各位字幕画面，你看哦，营业毛利率 45%，它的税后的净利率也还有 24% 啊，所以这样子的公司表现相当不错，这就是为什么法人愿意去买它的原因嘛。好，所以我们重点我们还是摆在好的公司，有基本面的公司。那像我们今天呢、啊、今天我们看到这张股票，哎，其实昨天就已经事先锁定好了，但是今天因为昨天它是往下走低嘛，走跌嘛，那哎，昨天它有稍微震荡了，但今天就往下开盘，哎，稍微震荡一下，而且一度还打到这个平盘之下翻黑，那我就是趁它哎又拉上来之后，我确定说哎，这张股票整理结束了，已经在末端了，来帮我放大这个画面，有没有发现这个地方有没有买的位置刚好就是它方向转变嘛，它的趋势从下这个下降趋势变成上升趋势，而且刚突破的这个起涨点的位置。好，那给我这个字幕画面。好，这个地方我叫它力旺第二，为什么我要叫它力旺第二呢？其实它今天下午召开这个法说会啦，其实以前它是做这个 SRAM 的啦，它本来是做这个记忆体的，但是呢其实它有一个平台，新技术平台叫 Computing in Memory 嘛，就是这个技术平台，那有可能会是它的一个营运的一大转机，因为它有可能会模仿这个像 M31 啦，或者像力旺这种这个赚授权金啊，赚这个权利金的方式的，所以对它未来，对它今年啊，甚至于明年的 EPS 会有相当庞大的贡献。所以你自己可以看一下，像力旺啊，像这个M31 它的这个营业毛利率都相当的高，因为它赚的是权利金嘛，赚的是这个授权金嘛，哇，这个毛利率都很高，所以对于它今年的这个营收贡献，甚至明年营收贡献，我想这个益助会非常的大，它会让整个毛利率大幅攀升。虽然说它去年前年啊这个业绩表现没有很好，可是它前一段时间这个股价是涨得蛮彪悍的，所以你看哦，我们今天早上
早上它是往下杀哦，杀破平盘，再往上拉，震荡整理。我们买的位置是9:35到9:37，而且是全部家族成员全部都进场买进这支股票。当然了，我买这支股票一定有我特别的原因啊。那我们买进的这个价位是在85.5到89块。好，那为什么我要做这个动作？而且我们今天确实啊，因为不得不承认啊，有些股票我们手上有些股票确实是比较弱势。我评估之后，我觉得我们要做换股的动作。换股的动作是什么？其实它的目的，当然后面那些股票其实确实有机会会慢慢缓步走高，但是速度太慢，速度太慢。那为了资金使用的效率，我们把它换到这张股票。那至于新成员、新朋友，那你就直接买这张股票。我们所有成员通通都买，我们买进之后这个位置。它成交量非常大哦，非常大，今天成交量超过6000张以上。好，那今天收盘收最高，收盘收最高，全部的家族成员全部都有，而且我们就是买在这个时间点，买在这个价位。好，那我想这样子的股票呢，它的基本面相当的不错。好，那既然基本面相当不错了，我想接下来是值得期待啊。那我们就看它今天下午法说会讲什么样子的结果嘛。那重点是。这个指数啦，我的看法是指数它不会这样子 V 型反转，但有人认为说这盘会 V 型反转啊， V 型反转只有一种可能，但几率比较低啦，就是油价它要回到30块以上，油价如果持续维持在这个25块，甚至于跌破20块啊，那我想整个经济情况还是不太好，因为它会有一个连锁反应，这个连锁反应要解释起来有点复杂，我那个有空的时候再跟大家做一个分享，重点是油价，如果各位投资朋友有看到我所说的，当时我跟大家分享，我说沙特跟俄罗斯跟美国三个其实是在互相竞合，美国如果出手来干预俄罗斯跟沙特之间，能够让油价稳定，重新做一个减产协议，而且达成减产协议，让油价回到30块以上，我想所有的问题会马上就解决掉，而且这个盘它会很明显很快速的往上追攻击，现在只是刚刚开始反弹而已，刚刚开始反弹，但第一目标我们有讲过嘛，先反弹到这个月线嘛。那至于回来，你要往下打第二只底，还是跌破这个第一只脚，那个你后续我们会再跟大家做一个追踪。重点是它在往下拉回的时候，很多好的公司它不会再破底了，好的公司它不会再破底，因为法人会认同嘛，因为三月份营收要公布嘛，所以我们现在在做的事情就是锁定这些产业向上，而且营收向上的好公司。因为它的股价会自然而然就会受到市场认同，而且会一路缓步的往上做一个走高。好的，那以上就提供给各位投资朋友做一个参考咯。更多详细的讯息，我们的早报、我们晚报还有我们影音就放在我们的这个 LINE 的群组里面了。那如果盘中你想知道最新最快的即时讯息，别忘了加入股民当家的这个 Telegram。好的，以上就祝各位投资朋友操作顺利，我们明天见咯，拜拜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